开始就是提供啊，因为我其实我本来的想法是在我教会是介绍我所了解的后现代还有新纪元还有新宗教会，那这个需要引进讲，所以我就是跟有教会的牧师说，那这样结束就好了。可是他就说你要公开你对了哈，这现在讲的就会跟张基同步，那你了解吗？好，就是张基讲的也在你们这里讲，我本来张基讲的是一套，那这边讲的是另外一套，你们这套讲完了嘛，那可是因为上一次台风啊，所以就没有来讲，所以就是会跟张基有一点时差。那我要讲的就是那个猛虎的人生哦，祝虎的人生还是猛虎的人生。台湾哦，台湾就是那个现在教会的一个现象，就是除了台中的荆棘教会以外，最兴旺的教会就是叫做显后高会，幸福教会。这个幸福教会成为台湾最近的这几年教会界的一个大事。那所以可见呢，幸福是台湾人很渴望的，所以用幸福推出来的话，大家很喜欢它。那幸福教会其实他们走的就是那个新加坡的那个小组教会，再加上韩国的那个双翼教会。那这个其实我自己在台北牧会的时候，我也是一样去新加坡学的，也是他们那个三一的教会的那个小组。那我也是一样，那个韩国那个双翼来台湾开课，我带着大概二十几个同工下去参加他们的课。那有一个背景可以跟你们分享一下，当时我们去新加坡当然就是比较贵了，因为要飞机票嘛，所以和平教会只有派五个人，就是三个牧师两个同工，就是一起去学。那责任就是学完回来要教大家这样。那我去了才发现呢，那个三一教会他们的小组教会是一种应该叫什么，好像7-Eleven，就是那个有品牌的那个，就是你要入盟啊，就是你要加盟啊，你一定要加盟的话，就是你不能卖自己的东西，你只能卖他们的东西，因为他们厂牌的那个信誉要被你搞坏。开始都不知道，我只是想去学说这个小组怎么做，结果发现你没有自由，他们跟我们说你，我们邀请你来就是要你加入我们这一套。我跟他说新加坡跟台湾不太一样，这个如果不修改的话恐怕不一定都不上。那他就讲得很清楚，就是不可以。我说 OK， 那我们就既然来了我们就上课嘛，然后再考虑要不要加盟嘛，对不对？我们五个人才发现他们把课程分成五阶，就是第一阶、第二阶、第三阶、第四阶、第五阶这样。那我就说好，那我刚好五个人就一个人念第一阶，一个人念第二阶，这样五阶都念完了。结果他说不可以，第一阶没有念的不许念第二阶，我当然要求啊。但呢，我说我五个人都念第一阶有什么用啊？我干嘛一阶一个人就好了？他说不行，我们这个是要按部就班。OK， 按部就班，那就没办法，五个人，我早知道我是派一个人去就好了。派五个人去花五个飞机票钱，就只能学 stage one 第一阶。好了，那他有卖讲义嘛，教材嘛？我就说，那我们跟你买全套讲。他不行，上第一阶的只能买第一阶教材，他会花钱，只能买第一阶教材。结果，嘿，人家有方法，我有方法。那个双脸教会已经参加了五阶。所以他们就可以买五阶的教材。我是掏点钱跟双人教授拜托了，我还得是在保护面积的嘛，所以我是买到的。这个有点不合法，对不对？但是我没有买啊，是双人教会他们学了五阶，所以他们可以买五阶，所以我们买到新加坡那个三一教会的成套的五阶的很多呢，讲贵分呢，他那个真的很严格的那个，那是品管啊。
所以我们买回来，我们就和平教会有四个传道人，我们就批留提供二十几本分了，一个人念五本六本哦，然后念了以后我们就整理出来，然后再来就是韩国那个双义教会来中立，中立什么中原大学开那个培训会，他那个就是他的重点是教育啊，就是跑四年啊什么这样的那个讲，他那个很强。那发现他们，我带了那么多人去哈、哦，结果我发现他们那个什么很强的，就是麦克风很强。哦，我姐一样在听，他一样有没有反应哦？哇，唱歌的那个声音好大好大，听个动没了哦。然后没办法，这他们的方式唱歌啦、啊、什么声音非常的大。然后我发现呢，他们是双翼，两个翅膀。那我们把他的课都，他没有规定什么几阶，所以教材买了回来就念念念念念这样，然后我们就开始去了解长老会，因为我们是长老会的国内嘛，长老会很多做小组最后都分裂，知道吗？我们做得丢了高呀，不做小组没有，一做小组教会都分裂分裂。那我就跟陈长老说不要，卖光修周这回行哦，高位分裂那就得解掉了，不要这样子啦，就是说至少。买卖不成仁义在嘛，做不成就不成，所以其实我开始要推小组在和平教会引起很大的危机，因为过去很多长老教会对小组的印象不好，因为小组是要先拆毁，知道吗？要先拆毁然后再重建，要从底下重建那个台北那个会议堂就拆毁掉了，你知道吗？那个牧师要推小组教会，整个教会就拆掉了，本来上千个人，后来剩下三百个，所有不同意的都离开了。可是他们三百个就一下子都涨到一千个，所以他们是转型成功，但是牺牲很大，牺牲掉三分之二的人。你看，这是我听到的，我不希望这样。那本来的教会没有小组的时候，我们本来就有很多什么妇女会啊，什么师班啊，什么团契啊。成人团契啊，长辈团契啊，青少年团契啊，这个是本来教会既有的组织架构，而且运转也还可以嘛。只是觉得人家怎么成长那么快，我们怎么成长不起来，只是想要改变。所以那个原来的团契会长就很害怕，从那公司哦，要把我们解散。因为他们的做法是，所有既有的架构，包括长职会都要解散，都解散都没有，以后没有长职会，只有小组长。就是所有的本来的架构都要解散打平啊，那就是小组长，然后什么区牧啊，什么，这是完全一套新的。那所以还没有做，我的教会的长老执事就抓了一单，就说那差嘛就好、哦。所以那个时候我就大胆的跟他们说，我们不是要做他们的方法，我们要做的是有小组的教会，不是小组教会。我就分析说，有小组的教会是。在既有的架构上面再加一个小组的架构，而不是把既有的全部拆掉，因为万一做不成的话，你全部拆掉，那就完不化了。当时我是这样子跟他们讲，那得到他们的认同，我才做。所以呢，我的小组就也不叫做新加坡的，也不叫那个韩国的双翼，我们叫做双组，能提卡。啊、为什么不双翼呢？双翼飞起来不是很好吗？我说双翼万一闹起来就会摔死了，就会摔死了。那双组顶多是那拜人拜人，也不会摔死了。那其实那个时候双翼跟双组就是一个是集体的敬拜，一个是小组的关怀。坦白讲是一样的，但是我说我们比较谦卑的，我们用跑的就好了，不要飞了。所以我们教会叫做双组教会。其实有一本书叫做 Two Leg Church， 我有念到一本英文的书了。然后我们的小组就不像新加坡的小组只有一个小组，就是福音小组，知道吗？全部的教会只有一个小组，就是要传福音，要带不信主。那我的教会既然原来的架构都还在嘛，比如说还有师班啊，还有主日学老师啊，还有什么什么，那个不拆掉，所以我就说，我们不能这样做，我必须要有四个小组。一个就是跟他们一样福音小组，为了传福音的小组，那另外要有那个服事的小组，
要有什么小组，所以我们的小组就是四种，就是原来的团契里面，希望他们有一点分享。所以我们小组就另外取名字，四种不同的小组来进行。结果我搞了半天呢，我们和平教会有做起来，但是呢，行销不出去。我本来是想要帮长老教会走一条路，就是说如果做得好的话，别的教会会来学，然后就可以长老教会可以做小组，不一定是小组教会，可以做有小组的教会。结果大概公馆教会还有两三个教会请我们去教他们怎么做啊，这样不同的小组，然后后来我就退休了，就没有了。啊，结果人家高雄那个跟我一样去学的这两个教会，哇，老干呀，你知道吗？好厉害呢，那个做到西班牙都派人来学习呢，啊，这个我羡慕死了。后来我想我只有一点不对，就是我名字没有叫做幸福嘛。所以我后来发现取名字很重要，没有取对名字就做什么，你做的都一样，我都一样哈，啊，这是前提啦。啊，这个就是我们喜欢的，这个叫做福，不是吗？而且这样的福不好，因为这样的福呢会到天上去。你看这福哦，啊，降等你哦，它会往上回，所以要把它逗病在后面。所以我们说福要倒过来才好，是吗？它会倒吗？应该会，叫做福到人间。啊，怎么到人间呢？当然就把病给了，对不对？你有没有看过那个春联？有。为什么贴下来？这样才会来我家。那表示说福是在上面，你知道意思吗？福如果在下面，应该就是飘上来，刚好在我家嘛。所以中国人很了解，福是必须要从上天赏赐。这个福气本来是天天，那我们要得到福气，这个福就要倒过来，它才有机会到我们家里。所以我们说福到人间，那福到人间还不够，我们很贪心的，一福不够，我们要五福哎。你知影迄个宜兰的医生叫做陈五福啊，哦，伊老爸就叫做五福啊，吼，所以他不止要到人间，他还要五福啦。啊，德国的你知无？五福应该是五个啊，什么？福禄寿那个福就冲堂的嘛，你不会五福里面又有一个叫福嘛？禄应该有啊，寿应该有啊，还有什么？喜哦，没有啦。禄寿还有什么？财应该跟禄有关啦，哈。这个五福有出处啦，哈。你要读册啊，哈。读册就是要读书经嘛，哦，读册经啦，哈。书经的宏观里面提到五福哦，第一个福就是寿嘛，哎，老中秋啦，哈。然后第二个就是富嘛，爱有钱嘛，爱好家。还有一个等会修，过来就康宁呢，那你国家人有搞无？他不只要东西呢，他健康，而且健康他还有两个观念哦，辛苦备用要不好哦，心简爱厚哦。有没有注意到他那个宁是指心理的，那个康是指身体的，所以我们古代的老前辈他很聪明。我们叫身心健康，那两个嘛，哦，就是那这样才是有福气呢。你若等退休，啊，一日到晚在张机看病，啊，无啥物通去落嘛。你逐日拢去挂号看病，那有啥物通？等退休是老歹命，对无？叫做拖屎尿嘛。有什么好呢？要健康，活久才好嘛，对不对？而且你是很健康啊，身躯足大宝贝哦，到底一日到晚困袂去啦，吼，啊，行到要死啦，人要来你抬啦，你嘛是艰苦代啊，对无？所以心里面也要平安，然后身体要健康。难道你如果说活了很久，但是没钱花，也很可怜吗？那如果你很有钱，但是活不久，那也可怜了哈。只能把那开放丢。所以你要有钱，又要有闲，对不对？有时间去花。而且，如果你做徒弟，你也花不了钱啊。你要去玩就不行了。我最近有一个朋友很有钱。他最近才去欧洲玩回来，就说好累好累，我看起来又不能跑太远，所以要玩还要有老本，对不对？身体要健康，你才可以花钱呢，不然那个这中国人很聪明，哦，他讲这个什么，这个福富寿康宁，第四个是什么？优好的，
优就是有，好就是好的道德。哎，这个很厉害哦。所谓有福气的人是有德性的。这种说法不只是华人这样说，包括希腊的哲学家亚里士多德都这样说。他那个 eudaimonia 那个幸福的意思就是美德。为什么美德是幸福的人呢？因为有美德的人，他的人际关系就很好。比如说慈悲的人，愿意原谅别人的人，这样的人，他不是自己有钱、自己长寿、自己很健康而已，他的人际关系非常好。所以华人很聪明哦。那你这样还要求什么呢？对不对？哦，长寿，然后有钱。要健康、平安，而且又有好德性，那第五个是什么？第五个就是要好死啊！为什么？因为再怎么样，终难逃一死啊！所以如果你四个都有，后来不得好死啊，就拍你啊！知道那种人吗？拖腮脸，知道吗？就是要死死不了，要活又活不了，然后我们最怕的就是这样子。你知道人家的研究吗？就是台湾人，这个时间是全世界平均最长的，就是生命的最后那一段受苦的年日，好像欧美、日本哦都很短。那为什么我们最长？知道吗？因为我们健保是全世界最好的，所以就死不了啊！你了解吗？所以我自己的看法是说，神祝福我们，我们不知道怎么使用神的祝福，可能会变成一个咒诅。所以那个傅达人不是呱呱叫吗？他的 pancreatic cancer， 然后很凄惨，可是台湾不合法，不可以把人弄死，所以他只好花很多钱到瑞士去，请人家帮他，不是安乐死，他是医生帮助止战。简单讲是这样，北极星的是苏珊，他不是安乐死，安乐死是医生把你弄死，瑞士这个也不合法，所以这个比较细微的哈。Anyway， 就是说我们在了解一个人这一生什么叫做有福气的人，他必须要是有经济能力，他必须要是有一定的寿命，不是很早就死掉，他必须要是健康，心里面很安宁，而且有德性修养。而且要走离开世界的时候，不会经过很大的痛苦来走，这样讲对吗？哦，如果一定要走的话，所以其实我们要追求的是最后在你已经失能失智，好、哦，已经什么都不行的时候，那一段时间怎么样不用医疗的科技来把你拉长？啊、这一点我们叫做安宁疗护，这是大家都接受的。但是有没有办法用科技的方法把你那段时间缩短呢？目前大家还在争议。医学的方法可以让你不会死，但是呢又救你不回来，这个就是我们最怕的。就是他医学的仪器可以，你心脏不掉，他可以给你装什么体外循环啊，你不呼吸可以换呼吸器啊，你肾脏坏掉我可以给你洗肾啊，像这些都是让台湾人不得好死的进步的医疗的科技。我们有多少人在洗肾？有多少人装那个呼吸器？全世界最多的。为什么？因为我们有很好的医学，我们又有很好的健保。当然健保快要倒了，大家知道吗？在几年就破产了，这势必要增加保费。再怎么样，这是 balance 的啦，就是你要用全世界最好的医疗，那谁买单嘛？对不对？就是不生病的人要买单啊，不然怎么可能你才交那一点保费？你只要住一次院就哇，你要料啊！所以要靠那些不生病的人来帮你买单嘛。这个保险就是这样子。所以，我在想，就是说，真正的台湾人要学一个观念，就是说，活够了就好。如果到了已经知道不可能再恢复健康的时候，我个人的看法是，就给一般的治疗，不要用高科技来拉长那个痛苦的时间。这是我的看法，这个不是
不是真理了、啊、就是不可能。那这样的话就是不需要一直要什么正直什么摄影啊什么。最近才念到一篇黄大富的文章说，其实正直摄影啊、多少的里面只有三个被发现是天神，可是正直摄影其实是可能是致癌的一个那样放射性去搞你啊。那为了那十万个还多少个人里面才三个，所以它是很尖端的科技。可是台湾人哦，一定被怀疑了。我要求要正直摄影，那是我的权利。所以我们的观念还是就是，我既然讲了保会，就是我该的，跟医生要求我要最好的，不管怎么样，就是给我用。那我是医生背景，但是我自己是觉得说，我已经孩子都长大结婚成家立业了，即使什么时候该走应该是 ready 的，这个就是我的观念，就是说够了就好。那当然基本的像一般 X 光什么那个我不会排斥，但是我大概不会去想尽办法吧，最先进的时候我一定要用到满用到完，不然不干完啦，一定要用。那你就不晓得你用的结果是把你死前的痛苦的时间拉长，这个叫做不得好死。是因为台湾有太好的保险制度，台湾有太好的医疗科技，你才有机会把自己搞成这么惨的。这是我的想法啊。那所以啊，这个考终命，考者好也啊。终命就是生命的终结，需要好好的终结。所以好好的终结就是不要把痛苦的时间拉长，终结一定要终结，但是怎么终结是比较不会受那么惨的痛苦，那么重的痛苦、哦、好。那这个寿呢，这是老中修嘛、哦、这是一个胡子很长的人代表、哦、那富呢、啊、就是这样，要贵啊。富是什么？银行的主管很多，贵就是他的名片后面就有很多抬头，那个叫贵。贵是社会地位，富是银行存款的数。一般来讲，大家都满足大瑞脸看好牙。一旦你有钱，而且人家就会找你捐款，然后就会送你一个什么名誉什么什么，那你就抬头越来越多。所以富跟贵常常会一起讲，其实是两个东西，一个是社会地位，一个是银行的存款，这两个是一起的，所以这是富贵，这是长寿。然后康宁呢，就是身心要健康，身心要健康。又好的，我用妈祖铁瑞莎当代表，就是要关心别人，是拥有美德的人。那这四个人最后考中命，我就找不到一张图是死得很好看的，大部分死的照起来都不太好看。最后我只好找一个睡觉的人，这个看起来好像死得很好哈，其实这个是安眠的、啊。你知道拉萨路死的时候耶稣怎么说？说他睡了。为什么说他睡了？为什么不说他死了？不是避讳死这个字，因为希腊神话当中死神跟睡神是孪生兄弟，这个那个 Somnolence 跟 Sanatos 这两个是同卵双生双胞胎，那不同的是一个睡了以后就醒不来，那个叫死了；一个睡了以后会醒过来，那个就叫睡了。那为什么耶稣说拉萨路睡了？因为相信耶稣的人有一天都会醒过来。我们相信我们的死亡是可命的，所以可以说睡了，没问题。所以我用这个睡了来代表死了哈。那第一个蒙福的人生哦，这个幸福怎么来的？幸福就是上帝给你的，我们从天上来嘛。那这个福呢？圣经有记载，被上帝祝福的第一个人就是亚伯拉罕，所以我们从亚伯拉罕开始来讲。亚伯拉罕的祝福是很特别的，圣经记得很短，只有三节，只有三节，非常的短。这个人呢，我找到他唱了一首歌，就是神呼召我，我有听到吗？因为神呼召亚伯拉罕，亚伯拉罕听到，亚伯拉罕回应。所以他蒙神的祝福，所以要蒙神的祝福必须要听到上帝的呼召，所以这个叫做 God is calling me。
啊，这首歌呢是 Joseph Mandrick 他做的曲，那是由这个 Peter Gimwitz 他演唱的。我们来听这首歌哦。God is calling me。注意听那个歌词。
你注意他那个关节是肿起来的，就用他哥哥的手做那个模型。那他画的那张图好像后来那个教堂怎么火烧烧光了，我们找不到。可是一般画家在画一张大图都会有一些小图，知道吗？就是 sketch， 就是做模型的那一张小图留下来。所以我们现在留下来是那张铅笔的那个草图的那个。所以这个故事是让我们很感动，就是说兄弟之爱，好、哦，那个牺牲的爱。可是我想用这张图是要表达说，祷告的手是一只手啦、啊，那、啊、这只手是五个手指头啦、啊，用这个教我们的弟兄姊妹怎么样祷告。第一个拇指就是光赞嘛，这、就是称赞的意思嘛，就是你很赞，对不对？就是你在祷告的时候要压赞，所以这个是称赞。第二个是，就是指的你，就是你，谢谢你，这个就是感谢了、啊，这个是赞美，这是感谢。第三只手指头是五指当中最长的嘛，这个就是抱歉了、啊，对不起，我让你受伤了，我让你难过，就是，所以我们祷告跟神之间就有赞美、感谢、认罪，那是叫两只小的哈，一个无名指还有最小的。这个就是替别人祷告，这个叫代求。最小的这个就是替自己祷告，所以你还是可以跟上帝要东西，可是不要变成主要的，就是放在最小的，这样子好。这是我教我们的教会弟兄姊妹祷告的时候，你的手不是合起来祷告吗？你就可以说，哎，我今天祷告有赞美神吗？好，请问你，赞美是什么意思？跟感谢是同义词还是不同义？赞美就是感谢，感谢就不同意。赞美是俄罗对方，加老加水加漂白，加高追，安尼讲对无？感谢是感谢对方为我做什么事情，这个叫感谢。所以赞美是欣赏，感谢是感恩，这是两回事。我举例来说，你们听过马友友拉大提琴？如果你有一天人家送你一张音乐会的票，很贵，去听马友友拉大提琴，你坐在那边听他拉一个小时，哇，真的好棒！所以他一拉完呢，你就站起来一直拍手，一直拍手，那个叫做赞美，知道吗？那叫赞美。如果有一个小朋友得了癌症末期，他很想说，我希望死以前可以听到马友友拉，这个是不太可能，他已经快死了。马友友听到这个消息，他就拉了大提琴到病房来，拉给那个生病癌末的小朋友听。这个小朋友跟马友友说：“谢谢你，专程来为我拉这个琴。”那个就叫感谢，那个不是赞美，这样懂吗？所以，如果用婚姻来讲的话，如果太太去弄了一个新的发型，回家，先生应该什么？应该赞美。你要会欣赏嘛，他好不容易弄一个新的发型，你看都不看。太太特别煮了一个晚餐，你喜欢吃，你应该做什么？感谢。感谢。所以 ，being b e i n g 是赞美 ，doing d o i n g 是感谢，这样有不同吗？他的所事，你要赞美。俄勒啦，然后俄勒哦，台湾人讲波啦，所以他没有替我做什么事，但是因为他的表现、他的样子，我就从心里面就欣赏。会欣赏的人就会赞美，会感恩的人、会领受的人就会感谢。我个人觉得这是两个不一样，但是问题是我们每天的祷告有多少是赞美呢？赞美神，你会欣赏神的什么东西呢？这个我们就要考虑自己。如果你不会赞美，从来没有赞美，你可能要念诗篇哦。念诗篇很多对神的赞美。啊，你某几段话很简单嘛，你回去做抄嘛。哦，诗篇有关你神赞美神，就把它抄下来。啊，如果你不会的话，就祷告的时候就找几句念一念，这样也可以吧。啊，我在这里要俄勒冕，特别华人哦，这个对是的，对配偶啦，很少赞美。我讲话还全职，还高阶，你知道吗？那个没什么哈、哦，那个贱内，
那足俗的厝内物件吼，那个没什么好讲。可是我觉得西洋人很会赞美，你知道吗？他们的文化习惯上就是看什么，他们很注意。哎呀，你今天好漂亮，哦，你今天穿的衣服很好看。那当然不会美，哦，这几天看书了没有？那再来感谢，很多人拿到神的恩典就视为理所当然。英文叫做 take it for granted， 特别孩子们对父母为他的牺牲常常都不会感谢，就认为像可以被做外劳兵，这是我们叫做理所当然。所以祷告这两个手指头非常重要，我们父母跟孩子的关系这两个也很重要。我会不会欣赏孩子，会不会称赞孩子，那父母为孩子做的事，还是孩子为父母做的事，父母会不会说谢谢？一般这两方面都比较弱。第三个，这个父母更难，就是道歉。天下有没有不是个父母？有还是没有？天下都满不是个父母，哪里有一个父母每一次都对的？我还不要搞啦。但是有没有看过父母跟孩子说对不起，这一次爸爸错了，这个是我们要学的，也是东方跟西方很大的不同。我们为了在孩子面前要保持那个面子，保持那个尊严，我们明明是弄错的，就是死不认错，死不认错，这是我们的文化的特点。然后西方的文化比较容易就啊对不起，不管是父母孩子是谁，这是容易的，这是三个。那最后这两个，替别人祷告跟替自己祷告，这个就更好玩。你要不要把你的祷告录音一下，一个礼拜就好。你祷告的时候就是你的手机啊，就压在录音上，然后你一个礼拜后你回去听，你祷告里面赞美占多少，感谢占多少，认罪占多少，替别人祷告占多少，替自己祷告占多少，我恐怕是最多的是替自己祷告。别人祷告可能有一些啦，你关心的人可能会有一些吧，但是这一只手就是告诉我们，这个应该摆在最后最小，不是不应该祷告，但是你应该先关心别人的，然后再关心自己的。那这样的好处就是说，如果我们全教会的人都替别人祷告比较多，自己祷告比较少，那你得到的祷告是比你自己祷告多了。你懂吗？这个教会如果说100个人，那有99个都替你祷告，跟你替自己祷告当然是99倍嘛。啊，每一个人都替你祷告，你就只有一个替你祷告了。这个叫做彼此相爱，这个教会就很简单，彼此相爱。你听过地狱跟天堂不同在哪里吗？就是中间有一个大锅，大锅菜，然后大家都在旁边，然后那个勺子都很长，所以呢，每一个人呢，舀到东西要吃呢，弄不到嘴巴，因为勺子很长，没有办法，所以大家都饿死，那个叫地狱。大家拢要家己吃，啊，都隔壁同一个同一个，哎，好不容易拿起来都被你弄下去啊。那天堂还是一样，一个大锅菜，勺子很长，可是大家都知道吃不到，所以我干脆就自己吃不到，就给别人吃了。对方那个刚好可以吃，所以我捞的就给他吃，那他捞的给我吃，所以在天堂是很快乐，大家都吃得很饱，上帝给大家都一样一锅很好吃的汤，大家都有一次尝汤匙，不一样的是你只是要喂自己还是你喂别人。那这个是一个很简单的比喻，可是这个比喻让我们知道说耶稣为什么说你们要彼此相爱，像我爱你们一样。所以这两只手的长度的差别，重点在说，你替别人祷告，有比自己祷告多一点点嘛？不是说不为自己祷告，但是你在意别人的需要吗？你怎么替别人祷告？你也知道现在欠三。所以如果你没有跟别人有亲密的关系，他家里有事情，你也不知道，你就不能替他祷告吗？你在那提的。你知道我现在有什么问题吗？不知道嘛，你们来只是要听我讲道。
可是我知道志敏知道，他老婆知道，因为他们刚刚去当地把我接过来。知道他做什么事吗？他赶快跑去店里买书包。为什么买书包？因为我拉肚子了，我得了肠病毒，两三天前参加一个追思礼拜，结果跟那个商家吃了一个晚餐，我以为是吃坏肚子，一个晚上拉到天亮。我想说那我应该没事了，结果没有，继续拉到今天。可是台风又转向了，本来我以为台风来的话我又可以请假，对不对？我就可以在家里，又转向了。这个上帝不听祷告，听你们的祷告，跑去日本了，所以我只好要来了。可是就是因为志敏他们夫妻长期的是关系的，每一次都是他们到藏地把我载过来，你们上完课你就回家去了，他们要把我送到高铁站，让我赶最后一班车，然后赶晚班车可以到台北去，明天台北有一教会。为什么我一直跟你说我要提？因为实在是不是能搞得来。好 ，Anyway， 我只是要说，他们关心我，是因为他们知道我的需要。所以你说你要替别人祷告，你有几个人你了解他们的需要？我用我的例子啊，Michael 本来的例子哈。所以你平常如果没有跟一些人比较亲近的关系，你要替别人祷告，祈祷我都来了，你有灾啊，不是完全祈祷啊。如果你都跟一些家庭有亲密的关系，这个就是为什么小组教会很重要，其中一个理由就是在这里的。那这个不是只有你替别人，万一你自己有状况的话，小组的人也知道，他们也会替你祷告。我就是说，自己今天祷告替别人祷告，那个效果会不一样啊。很多人都关心你，然后替你祷告，所以我们尽量要学，就只有祷告。那好了，我五只手都讲完了，那这样不是手啊，这样是五个手指头啊，那个手骨，这个叫什么？手掌啊，这个手骨啊，没有手骨就不叫手，对不对？只有五只这个连不在一起会掉下来，这个叫做倾听 ，listen。所以呢，你把你的手一并起来，你会发现它的面积，五个手指头的面积跟这个手掌几乎是 50-50， 你仔细去量量看，差不多是一半一半。那这个给我们一个启示，就是祷告必须要50%的时间用来讲话，50%时间用来听话。这首歌说 God is calling me when I pray， 记得吗？所以一个人如果一直讲都不听，就是一直吐出去都不吸进来的话，那可能会变成 hyperventilation syndrome。 什么叫 hyperventilation？ 就是过度换气。你听过过度换气吗？就是他一直吐出去，不然他没有吸进来的话，不久他就会全身硬蹦蹦的，然后就会要送急诊了。那个身体里面的血的那个会碱化，然后新陈代谢会出问题。夫妻两个人，一个一直讲话，这个不叫沟通吗？真的沟通应该是我讲话，然后接下来我就要听，轮到你讲话，你讲完再来是我讲话，你讲话，这个才叫沟通，这样对吗？那祷告不是跟神沟通吗？那就不是像我现在这样一直讲一直讲一直听，那个叫做演讲嘛。我们常常把祷告变成演讲嘛，不是对谈嘛，我们就大家到。所以这首歌我觉得蛮好的，它用 dialogue 的方法。那你在祷告的时候有听到神在对你讲话吗？他讲说神的声音很小声 small voice， 后来干脆说没有声音的声音叫 whisper 叫做耳语。你要听 whisper 吗？是有那个嘴唇在动，你有给自己这样的机会吗？
神如果呼召你，神要对你讲话，你听不到，不是神不开口，是因为你太吵。我要讲到 meditation， 所以 meditation 有人认为是印度教的专利，所以是由印度教的 guru 传到全世界，叫做超觉静坐。meditation 就是想办法让自己安静，简单讲，不管你用什么方法，想办法让自己安静，不是嘴巴安静，包括头脑也安静下来，你才可以见到你的意识的另外一个领域，才可以领受到神的同在的时候。后来我到美国夫人念书的时候，我的教授来告诉我说，你知道吗？ meditation 不是只有印度教有，我们基督教也有，特别是早期沙漠教父，就是跑到沙漠修道院的人，他们很长的时间在 meditation， 可是那沙漠教父的教的东西失传了，他们都躲在沙漠里面，那传下来的就是在社会上讲道啦，参加社会运动，这些传下来，所以我们教会其实是失去了这个默想，这个操练。那最近你晓得吗？就是不管信基督教不信基督教，很多人都在练这个 meditation， 包括瑜伽，练瑜伽的时候心里要 meditation。那我只是告诉你们说 ，meditation 是人类要去跟灵界或是跟神接近的一个管道。啊，这里有可能也是这里，他说 ，whisper， 你要很安静，你才可以听到。好，然后你听到了再来呢？如果你有一天听到，再来就要回应啊，你可以不理他。你可以说我不玩了、啊、你可以说好，既然神你愿意跟我这样讲，我愿意照你说的去做，这是你的自由，你可以选择。他歌词里面有讲到 whatever the cost， whatever the cost， 不管何代价，不管何路途。所以这里有两个东西，神呼召你可能是要付代价， There's a price to pay， 要付代价。第二个，神呼召你是要走一条路，那一条路可能不是你本来想走的路。所以他说，不管多少的代价，不管要走的是哪一条路，只要神要我走我就走。这就是亚伯拉罕蒙福的，因为神要他走的一条路就是离开他的故乡，到神要他走。他付的代价就是他就失去他的支持体系，他必须要面对前面的很多挑战。所以有 cost， 有 cost。 我算是退休了，想一想我年轻的时候似乎也听到神的呼召，那个时候我已经结婚了，所以我不能说我听到神的呼召我就去做，因为我有老婆，我有孩子。那这是我当时的自己的看法，就是说既然是结婚的，就夫妻两个人必须要同时接受同一个护照。结果我的老婆没有这个感动，所以我等我的老婆四年。我要讲的就是说，如果你是基督徒，你听了这一篇道，你就回去祷告，而且默想，就要是谁护照的时候，哎呀，你卖个胆就花了，你要搬去整开了，你就跟老婆说：“哎、欸，昨天是护照我搬家，这样子吗？”我觉得不是。我们要祷告，就是说你也护照我的老婆，因为已经结婚了，不能够一个搬家一个不搬家，那的婚居好不要呢，对不对？这是我的想法，就是既然是一个家庭，就一起，那这个也不能勉强，所以要两个人同心，然后一起来回应神的呼召。亚伯拉罕不止两个人，他要全家族整个搬着走，那个不容易。我们那个时候还有孩子很小，还不会说我 no， 如果说 no 我就惨。后来他们就会说 no， 我想要去学习那个精神医学跟神学的关系的时候，我的女儿就说 no，我不要，因为当时他初中毕业，
那我的想法是，初中毕业的他们在美国是到高中都大家都分散，因为不同学校会分散，所以我说这是很好的机会。那两个大的，一个上大学，一个要需要上大学，所以他们应该是可以自己照顾自己。这个小孩还不能离开父母嘛？我很清楚，这是神带领我，他就是芝加哥念我的博士。我买机票给那个女儿，带她到芝加哥去看芝加哥最好的中学，然后介绍给她，花了很多精神在，然后跟她说，反正你初中毕业一定要换学校，那爸爸就是念博士，所以跟爸爸一起到芝加哥去。结果她就不讲话，掉眼泪。你说你的女儿掉眼泪，你还能做什么？她也没有说不，她也没有说要，她就是。唾弃是吗？不是唾弃，是什么？引气。他是，对，他掉眼泪。哎，这个女儿的眼泪很厉害，你知道吗？我就不晓得怎么办了。然后他跟我说，让我祷告一个月，这个很厉害，很虔诚吧？他要祷告一个月啊。那当然要让他祷告一个月。祷告一个月，他跟我说：“爸爸，我离不开我的朋友。”这样。初中的孩子，朋友比父母重要，你晓得吗？他说我离不开我的朋友。我说 OK， 我尊重你，但是有代价，因为妈妈担心爸爸在芝加哥会饿死，所以会过去陪爸爸。那段时间，我们就要安排他的上学的车程，因为他还不够年龄，不能自己开车，他要读书，要人家愿意载他。我老婆必须要跟邻居一样念同一个中学，要讨论一个礼拜，他载两个孩子去学校；另外一个礼拜，我老婆去芝加哥陪我的时候，就是那个邻居载我们家女儿跟他的女儿上学。这个需要安排，这个可以安排的，哦，叫卡普，就是共乘嘛，共乘这个可以安排。那他，我这个女儿就必须要可以考驾照，她就要自己开车去学校，因为。法律上已经可以了，所以我的女儿是我们全家孩子里面最早开车的，没有办法，因为我在芝加哥一面读博士，一面又牧会，所以是需要师母去帮忙，这个就是代价。那结果就是我太太变成 frequent flyer， 你知道什么叫 frequent flyer？ 是空中飞人，所以航空公司很高兴。我的荷包就很凄惨，他就是在会，我太太应该是付很大的代价，他两边都挂心了，一边是小女儿，一边是自己老公。那我要讲的就是说，孩子到一个程度的时候，你不只要尊重太太，你还要考虑孩子的想法。一直到不久以前。我的女儿在跟我说，后来我才知道，没有父母那么尊重一个初中的孩子。她哭着跟我说，说她的同学没有父母会考虑一个初中的孩子的想法。她也没有说她的决定对或不对，但是她变成我们三个孩子当中最质疑的，知道吗？就是什么事情都自己扛着做，因为她当时的决定就是变成是。要提早自己要负责嘛，这个就是我们家的情形，就是我所以很简单的一个上帝呼召我。那我从年轻的时候，因为那个时候高二嘛，就是听过故事吗？就是高中体育老师的事情让我受伤，然后后来就是另外一个体育老师就把这个事情告诉我，说为什么受伤，那我几乎崩溃了，我的信仰几乎崩溃，在教会也碰到一些难堪的事，所以在那个时候，神让我看到两个人，一个是蓝医师，就是召唤基督教的小蓝医师，一个是我爸爸。我必须讲，这两个人给我是两个完全相同的信仰的模式。我爸爸是我们家第一个信教的，可是他一信教以后就一生倒霉，他遭遇是很惨。老婆发展的时候被虫咬死，财产被亲戚占走，然后做什么就失败，所以我成长会很辛苦，就是因为爸爸就是基
经济上很辛苦，可是他是信教，他到死的时候甚至没有钱来棺材。但是让我很奇怪是，这样的一个人为什么到死还信教？我们信教至少求一点什么好处吧？到底基督教有什么特别让我爸爸到死都不放弃？这个反而变成我一个对基督教好奇，你知道我意思吗？基督教一般想的好处都没有，到底还有什么，还有什么好处让我爸爸死不放弃这个信仰？应该有某一些东西吧，我讲不出来，但是那个是对我很重要的一个观察。基督教讲的耶稣应该有某一些东西，不是世上的这些所谓福禄寿啊，因为这个东西我爸爸都没有，应该有别的祝福。另外一个就是兰尼斯，他是医生，他是英国皇家院士，学术地位各方面顶棒，可是他自己过得很简单的生活，他所有的钱都给附近的穷小孩包包了。所以给我看到两个相反，神祝福兰尼斯，兰尼斯把所有的祝福都转给附近的穷小孩，他造就了很多穷小孩，这是一个神祝福他，他就成为别人的祝福，就是亚伯拉罕的祝福。另外一个神不祝福他，他就抓住神，这个就是本来我今天要讲的，就是紧抓住神。刚好这两个对我来讲很重要，为什么很重要？因为你信了基督教以后，你不一定都是平安顺利啊。如果任何人信教以后都是神都祝福的话，那基督教被团大家嘛进来洗礼，那你讲对不？牧师也不必那么辛苦的，他一受洗哇，到处都赚钱吼，公司都发展，啊哇越来越水吼，囝越来越乖，对对对对对，而且大家眼睛都会看来。这个信教哇就大花，这个信教也大花，大家都拜对嘛，别来拜托我说了，我生日也要拜托你，你要什么都给你了，就没有啊。可是很多时候教会传的福音是这一边，你知道吗？你如果来信耶稣以后啊，神就会解决你婚姻的问题啊，神就会让你啊病会得医治啊，这什么，这些都是属于正面的所谓祝福。可是又有看到的负面的这个见证，所以我可以跟保罗说，我学会主卑贱，也学会主丰富，这个非常重要。因为人生你不晓得什么时候你会处在顺境，什么时候会处在逆境。如果只有顺境可以当基督徒，那你就很惨，对不对？一旦碰到不如意，我还给你洗了搞怪，对啊，不然怎么办？对不对？你怎么不一直给我糖果吃呢？这是我的信仰经历，神给我的。所以那一天我几乎崩溃的时候，我就跟神说，我在教会看不到，因为教会是一堆坏人，包括牧师。我在学校看不到，因为学校老师很烂，你都不显公义。应该当老师在胡搞乱搞的时候，你就打雷把他打死，这样就好了，对，这样就没事了，这样对人尽大道。教会休假都不上班，什么是什么吗？我很气。可是我想到兰医师，我想到爸爸，我就说会不会真的有事？你知道那个内心的冲突吗？看到一些教会社会负面的现象，我对神怀疑，是真的有神还是没有？可是那这两个人，我有点担心，万一有神的话，我是在那种情况下。我做我的祷告，跟祷告说，如果你有，你改变我两个东西，一个是骄傲，一个是记恨。我对那个体育老师真的是怀恨。我说，如果你改我这两个东西，我这一生就拼命做基督徒。我说这两个字，拼啊拼啊，做基督徒。那个就是这一首歌要讲，就是 whatever the cost。Whatever the cost， 我高二的时候就跟神许这个愿，以后神就真的一直护照我，一下从台大到恒春，一下从恒春又到屏东，一下又去美国，一下又回来。可是感谢主，抓就
好好看了三天工作，你知道吗？因为我老婆的成长背景跟我不一样，她是很顺的，她的家庭是中，应该算是中等经济的 middle class， 就是她爸爸是卫生所所长，她妈妈开一个小药房，所以家里面是很，家里没有穷过了，就是过得这是完全不一样的背景。可是我的老婆居然可以跟我同行，这个是我觉得是神给我最大的祝福，一直到今天。其实坦白讲，他其实在台北，因为我们有一个会员死掉，我去帮他组织上，我才得了这个肠病毒嘛。他本来要留在台北做的事情，可是发现我肠病毒以后，我老婆就舍不得让我自己跑到埔里，又跑到彰化，今天又到台北，所以他是陪我到埔里，然后我到彰化，他才回去再办他要办的事情。你知道吗？你的一个配偶是这样的在意，这样的体贴你，我是很感动的。坦白讲，那他，但是他不会因为我想什么，他就说 OK， 他不会。他要求我说，你给我时间，我必须要有相同的感动，这个很重要。就是神的带领不应该只带领一个人，另外一个人那边看 cosplay 哦，不应该这样，应该是大家有相同的感动。这个我常常对那个年轻的姊妹讲说，如果有个弟兄即使祷告跑来跟你说，神昨天跟我说要娶你为老婆，那你怎么办？他没有骗你，这真的神昨天跟他说，你很简单说，你去跟神说，明天跟我说啊。那我就嫁你啊，对啊，神跟我说，如果你要讲神的话，要结婚不应该只有跟一个人说，另外一个就要嫁啊。那如果把神名字一抬出来的话，你就乖乖要顶不利的代价啊。这是我的想法，就是。神如果要感动一个家庭，应该是两个，原则上是这样。所以你们如果在以后在信仰的路上碰到这样的情形的话，这个 calling 应该是 call a family or call a couple at least， 至少是就是两个人，这样才能够夫妻同心嘛，才能够一起服侍。我们再听一下那个歌哦，你注意听哦。In the still part 这个我可以。Maybe he's calling， 我喜欢这个字叫 maybe， maybe 就是不确定，这样讲对吗？如果 sure， 那就是确定。我们多么希望神呼召我是确定的。这个歌词我很喜欢，就是我以为神在呼召我，这个我以为就是不确定。我这一生做了很多大的决定，你现在问我，我也只能跟你说我以为，那就有可能我会以为错了，知道吗？你自己想去横村，你就以为上帝要你去，有没有可能？有可能。因为我们每一个人听到神的呼召，是我以为神在呼召，有可能是我自己想要，但是我以为是神要我去，这个可能性是存在的，所以我们必须要保留那个可能性。那万一想错了怎么办？我说两百，没有问题。因为我们不熟悉神的声音，所以我们会听错。但是神可以接受我们的错误，这是我大胆的说。最主要的是你要有一种态度，神，你呼召我，我愿意跟你。Whatever the cost， 你态度是对的。你听错没有关系，因为神可以半途矫正，知道我意思吗？你知道飞机从来没有说从台北一飞纽约就直直飞，因为风会吹，为什么？有时候发现不对了，好像不是纽约，到处去了，很简单嘛。那个飞机那个司机他就转一下，我们叫做 halfway adjust， 就是，所以实际上飞机飞不是这样去，它是这样这样这样，懂吗？就看那个风怎么调那。我们需要司机就是调，那我们的神是我们生命最好的司机，所以也许会走些冤枉路，没有关系。所以我觉得大胆的、冒险的、顺服，这就是我自己一生下来的一个体验。不怕错，但是你要真的愿意花时间安静，去感受神的呼召，然后感受到了以后，夫妻两个同心就走，对不对？我抢在，我就没有关系，就走。万
观念不对，神会调整。所以我认为不要确定，一定要确定，不然我才不敢，这个代价太大，安尼你就永远袂叮当啊。所以我喜欢这个字叫做 maybe， 不是 surely， 是 maybe。 Maybe he's calling whisper， 没有声音的声音，很小的声音，后来干脆就是没有声音的，很细微 softly， 很软的。还有 still of the night， 这个就是我说的，说你要把自己的环境跟心境弄到一个很安静的环境，这个我称作的 meditation， 就是默想，就是这个意思，就是在很安静的时候，你不然你听不到，你听不到那个 whisper。 To hear us I pray， 就是我说的在祷告的时候听，所以你的祷告要花一半的时间不讲话，是安静听神的声音，或者你没有机会哦。那求神开我的耳朵听他在讲什么，他在叫我什么，叫我亲近他，不后悔，不回头，不管什么路途，不管什么代价，我愿意献上所有。这个所有是什么？ I give you my all， 就是你的生命。神不要你的钱，神要你的命，不是我说的，潘霍华说的，德国那个牧师潘霍华，他说基督教是建立在两个人的命，一个是耶稣神的儿子，一个是愿意信耶稣的人的命。那是耶稣讲的，说你要跟从我就要舍命，背你的十字架来跟从我。所谓舍命不是自杀，所谓舍命就是从今天开始我只为你活，全部摆上，这个叫舍命。为主而活跟为主而死都是舍命。为主而死比较容易，牙齿一咬死了就到天堂去了。为主而活比较难，因为引诱挑战困难很多。所以你愿意把自己全然摆上吗？神要的是你，不是你的钱啊。钱是小，可是你愿意你的时间、你的财务，他们叫做 three T， 三个 T， 你的 talent、你的 time， 还有你的 treasure， 钱、才干、生命、时间，你愿意摆上吗？你愿意为主而活吗？然后我答应你，我用这样来回应你的呼召，我 available， 你方便吗？神父，你说你方便吗？你随时方便吗？神，你要我就去。其实人家问我为什么要当牧师，因为我大三的时候我爸爸跟我说你是我孩子当中第一个念大学的，而且你还念医学院，所以你毕业以后弟弟妹妹你负责，爸爸要去彰化的乡下去传道，他不是牧师，他是长老。我跟爸爸说 OK， 我可以医学毕业，我会赚钱，弟弟妹妹我护着，没有。可是神不给他机会，我大四他就中风，暑假还没有结束他就走了，所以心里面就跟神说抱歉，我爸爸有这个心愿，可是他没有机会完成。所以如果你不去呀，我愿意帮我爸爸还这个心愿，就是安尼尔。结果神没有马上叫我去念神学院。我在医学院大四，大七念完，我到精神科当了四年的医师，又到恒春当了五年的院长，又到平溪当了一年的院长，后来又在台大马街做兼任的主治医师，做教学医师，又做了四五年，那神才说够了吗？你可以出来当陆家总干事吗？所以神，我觉得在呼召我是剥洋葱，慢慢剥。到最后第二次再去美国的时候，神说你可以把医生放下来吗？我觉得神很恩待我，他没有一下全部把我从医生拔掉，一点一点的让我放下来。其实我最难的是离开台大，不是离开恒春，因为台大要去恒春，那个时候是差不多全班的同学都觉得这些条款叛逆，因为恒春是
只有二线道，你知道吗？没有四线道，没有高铁，什么都没有。那个叫做不是鸟不下蛋啊，鸟不拉屎啊。那个地方呢？而且庆春呢，我不止自己完蛋，我的孩子也完蛋。反正只有一班叫放牛班，你知道吗？恒春的孩子几乎都念到高职了、啊。你有权利把孩子的前途也摆上吗？这是我说的站长，对不对？你愿意奉献自己 ，OK 啊？可是你的孩子，你难道做父亲的不应该考虑孩子的前途？所以我下去并不是没有挣扎。Whatever the cost, whatever the cost。沈浩然的带领不是这样，让我从中国到美国，我的孩子是在美国受教，这个不是本来的。神告诉我说：“你去恒春不久就让你去。”没有啊，这是后来的演变造成的。所以呢，你 available 吗？这个美丽也是一样哦，这个前面都是一样的。所以我当我把这首诗歌解释完的时候，我们再听一遍，你可以去想一想，你自己如果有一天神要呼召你的时候，你会怎么回应呢？ God is calling you。God is calling me closer to you, what is saying?Open my ear to hear as I pray. In the still of the night, I hear it so softly. Small voice whisper, maybe he's calling. When I walk along the pathway for life, I can help.How close you are to me. I know you're not far, as many may say. Never close to me when I'm away. God is calling me closer to hear what he's saying.Open my ear, hear as I pray. In the still of the night, I hear it so softly. Small voice whisper, maybe he's calling. Yes, I'm afraid of all answer your call.叫你成为大国，我必赐福给你，叫你的名为大，你也要叫别人得福。为你祝福的，我必赐福与他；那咒诅你的，我必咒诅他。地上的万族都要因你得福。告诉我，这三节有几个福？出现几次？一个，两个，
三个、四个、五个，那表示福应该是这三节圣经的一个重点，因为它出现了五次，对不对？所以神是要赐福给我们，是要祝福我们的。可是这个三节圣经里面有让我看到有三个条件，三个挑战，而且祝福不是一个，是三个祝福。这是我自己啊，从这段圣经的了解哈。耶和华对亚伯兰说，所以亚伯兰还没有名字，还没有改成亚伯拉罕，叫亚伯兰。他说：“你要离开本地、本族、父家，往我所要指示你的地方去。”但是没有告诉他去哪里，只是说我会告诉你。然后呢，你就会大国，会大名。我赐福给你呢，你叫别人得福。然后呢，你会有人咒诅你，有人祝福你。最后的结论是，地上的万族，不只是别人，本来是叫别人得福，后来变成地上的万族因你得福。所以在这里我看到的是，神给亚伯拉罕的祝福是让别人得到祝福，这样对吗？而且那个别人不只是普通的人，是万民，全世界的人，因为亚伯拉罕得福。那个因为是什么意思呢？这个因，这个介系词是什么呢？那这个是我这一篇想要跟大家分享的东西啊。这个是亚伯拉罕蒙福的地图，他的地图啊。他们老家是在乌尔，乌尔是这个两河流域的下游，这个叫做半月湾，就是从这个约瓦拉底河底格里斯河到这个尼罗河啊，这边是很回窝，这边也很回窝，这边就只有一条约旦河小小的。不是太薄弱的地方，所以一旦雨量不够的话，这边就饥荒。那因为这边有高山有沙漠，过去不容易，这边是平原，所以每一次没饭吃他们就往埃及跑。我们看创世纪很多次，因为这个地方呢跟这个地方不一样，这个地方呢埃及的尼罗河呢，它的上游是那个非洲的那个中非洲的高山，那个山高到一个程度，终年不化雪，它山上都是雪，不会化掉。那就要讲，既然山上有雪的话，不管有没有下雨，那个雪也会溶解。所以呢，就是那个水不会断绝，它就靠那个白头，就是山上的那个雪啊，就是一定有水的供应。那尼罗河呢，就是看那个去年的雪量多少，如果多的话，那一年的春天，那个尼罗河就涨潮。涨潮你就会淹水，对埃及人淹水就是好消息。为什么？因为淹水的话就会把上游的那个肥料啊跟那个矿物质就会带到尼罗河旁边的土地，所以他们说他们会用那个芦苇，会在尼罗河旁边会放那个芦苇杆，那就是他们会记录今年那个芦苇杆淹水几寸，明年收成就多少。他们是靠这个水，所以他们很希望淹水，就是才会回窝，土地才会回窝，所以这是埃及的一个特别的地方。那这一边呢，就也是有两条大河，可是它没有像埃及这样的东西，所以他们一有饥荒就往这边跑。那亚伯拉罕他的家族呢，本来是住在这个两河流域的下游，特别是这个约瓦拉底河的下游，靠近阿拉伯湾的地方，这边是沙漠，这边是高山。那这个是高山当中的两条大的河流，像黄河跟长江这样。那神呼召他的背景是，他们老家是乌尔，乌尔是那个等于是靠近这个渔港啊，靠近海港的一个大城，一个很大的城市，我们叫做都会，大都会。所以那里交通、商业各方面都很发达。可是神要他离开那里，他爸爸就带着全家呢，就沿着这个约瓦拉底河往上跑。他应该有经过巴比伦，然后经过这个杜尔，然后一直往上走，就走到哈兰。好，那在哈兰再上去就很难了，因为这个是高山。那他爸爸说这样够了，因为这个已经是最上的，就住在那边不走，都不走。亚伯兰就跟爸爸一直蹲到爸爸过世。耶和华才跟他说：“我讲的不是这里，还要走。那怎么走呢？已经到最上面了。他说你要往南走，
所以亚伯兰呢，等他爸爸过世以后，他就翻过这个山体，就走到这边下来，一直往南走，走到哪里？你要走到巴勒斯坦，先到示剑。你知道示剑是一个建巴勒斯坦的一个大城吗？那个约书亚在带以色列人从沙漠进到巴勒斯坦，第一个大城也就是示剑。他在那边要以色列人要发誓，要服侍耶和华，就是示剑。那示剑呢是亚伯拉罕进入巴勒斯坦第一个建坛，在那边敬拜耶和华的第一座城。这个算是一个犹太人历史上很重要的事件，也是耶稣那个传入一点外国人的第一个城，也在示剑。到那时候名字改叫叙加，本来是叙甘，那个叙甘。这个叙加就是那个撒玛利亚妇女在雅各的井旁，所以雅各在那边还挖了一口井，有没有？那个妇女还跟耶稣谈了一些宗教的议题。这个地方就是示剑，那示剑是一个抉择的地方，因为一边是以法莲山，一边是基利心山，那神要他们做决定，你要我的咒诅，还是要我的祝福？你们要做决定，所以示剑是一个抉择的城市。然后呢，神没有叫他停在那边，他就继续走，因为神说我会告诉你，可是没有告诉他在哪，所以他就继续往南走，就走到这伯特利还有埃的中间，又筑了一座坛。神还是没有叫他停，他继续往南走，后来走到希伯伦，已经快要离开巴勒斯坦，最后亚伯兰是定居在希伯伦比较多，可是没饭吃的时候他就往南跑，所以这个点点点就是他逃到埃及去讨饭吃，后来再回来，这是亚伯兰蒙召的背景。司提缓在快要被石头打死的时候，他讲一句话，他说：“诸位父兄，请听，我们的祖宗亚伯拉罕在米索波达米，就是美索不达米，就是在这里哈，还没有住在哈兰的时候，就是住在乌尔的时候，荣耀的神向他显现。所以神向亚伯拉罕显现，不是在哈兰，在乌尔就已经跟他显现，对他说：你要离开本地亲族。”我要指示你的地方去，他就离开。这是加勒底亚，这是巴比伦加勒底的这个乌尔，就到哈兰。他一直等到他爸爸死了以后，神才使他搬到你们现在走住的地方。所以很清楚的，神呼召亚伯拉罕两次，看到对吗？第一次是从乌尔搬到哈兰，可是爸爸不再走，所以亚伯拉罕就只好跟着爸爸在那边。等到爸爸过世，神跟他说：“不是这里。”还要走，所以有时候神呼召我们，可能也可以这样哦。就是我讲的，就是说，如果神要你去哪里，可是你想错了，或是你没有做一半，神说没有关系，我可以再呼召你。所以亚伯兰是双重的呼召以后，他才到了神要他去的地方。所以我大胆的说，万一你听错也没有关系，或是你做错也没有关系，只要你愿意 ，OK， 神可以慢慢的带你啊。好，那所以呢？他等到爸爸死了以后，他才搬到应许地。那我要讲个背景，就是这个乌尔是大都会中心，可是这边呢，亚伯兰就变成是，这就没有什么大都会了哈，都是游牧民族住的那个沙漠旁边的旷野。所以呢，亚伯兰是从大都会搬到乡下，你可以这样讲。我搬过两次，从台北搬到农村。这是第一次，那一次有一点困难，可是因为我的教授就把他的金龟车卖给我，所以我还是出路还是可以。而且恒春再怎么样，公路局的车还是比较多。第二次就从台北搬到了东石，这一次就很惨了，因为他只有两班车，就是早上小学生上学一班车，然后下午小学生放学的时候一班车。全部就两班车，其他就没有。所以 我想要表达的就是说，亚伯拉罕蒙呼召是要从一个很方便的大都会搬到一个不是太方便的地方，这个是有 cost， 是有代价的。如果你曾经在台北住过，然后突然搬到一个买什么东西都不方便的地方的话，你就知道是有一些不方便。我们住在东石的话，只有一个东西，就是鹅啊。
其他什么都没有。要买菜，必须要早上差不多六点多七点，你们俩去菜车会走的，买不到菜，所以我们必须要开到埔子。那刚去的时候就想说要出去嘛，要去高铁站打电话，结果打了三个小时，一个计程车也没有，那里只有黑牌车，就是自己偷偷在那跑的那种黑牌车，都不敢搭黑牌车，然后就打计程车，打那个 APP 啊，55688，要打了三个小时，一部车也没有回应，我想糟糕，这个怎么办呢？后来终于有一个回应了。我跟他说你在哪里，他说我在高铁站，我会忘记了。我在东石，我是要去高铁啊，你在高铁站，那你要来载我，他说我要载你啊，但是你要等我啊，你不能跑掉啊。所以那个计程车是从高铁开到东石，把我从东石载到高铁。那一次以后我就决定还是要买车，这个就是情形。那生活不方便，我想要表达就是要活啦，就是要有这个代价哦。第二个就是他爸爸并不是拜耶和华。约书亚对众民说，耶和华以色列的神如此说，古时你们的列祖就是亚伯兰拿赫的父亲他拉住在大河那边，就是这个大河那边侍奉别神。所以他拉是崇拜偶像的异教徒，所以亚伯拉罕他要改教，从他爸爸的信仰改成拜耶和华，其实是会有代价的，是不容易的。这句话台湾的很多家族都知道，我爸爸是我们家族第一个信教，我相信他碰过很大的困难，你都搞西国人考，你听过这种话不好，诅咒。所以你们家如果是爸爸或别人先做主，你要感谢啊，因为你的信仰搞不了困难，但是你第一点不容易啊，我必须要讲到，这个是很艰难的一件事情。那亚伯拉罕呢？你不要讲哦，他呼召只是搬个家，其实他有属世的代价，他也有属灵的代价，这必须要付的啦。好，我想我的时间差不多，我就先停在这里，再下去我就讲不完了。好，我们剩下两分钟，我们来祷告好吗？好，以后其他的再讲啊。主耶稣，我们谢谢你。亚伯拉罕的故事摆在圣经当中，那我们可以从他的榜样，他所面临的挑战可以学习。相信神你不只呼召亚伯拉罕，你还要呼召更多的人这一生来被你使用。但愿我们能够从亚伯拉罕学到一个属灵的功课，我们会给自己机会安静来倾听你的声音。当你真的向我们发出呼召的时候，那我们学亚伯拉罕，愿意顺服，愿意照你的呼召来往前走，不管什么代价，不管什么样的旅途，求你把这样的恩典赐给我们。谢谢主给我们今天晚上的时间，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谢谢大家，谢谢。抓住神吗？哎，这个讲一半呢。你们哦，下一次还是讲这个。所以这个整个系列牧师可能从亚伯拉罕、从以撒、雅各，都会一路上介绍那以色列蒙福的过程。所以其实蛮丰富的，还是希望大家能够踊跃参加。好，谢谢。